老板，老板，你看。走，我去看看。小姑娘，你怎么靠我车上哭啊？对不起，老板，我刚才骑车的时候不小心把您的车给划了，您看多少钱，我赔给您。什么？你把我们车划了？划哪儿了？就这儿。啊，这么大一片，今天你要是不赔钱，哪也别想去。哎，人家还只是个学生。行了，小妹妹，你不用赔了，这口子也不是太大，你走吧。啊，这不太好吧？没事的，你走吧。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喂，奶奶，你别担心，钱的事情我会想办法的。就算我不去上大学，我出去打工也会把您的医药费凑齐的。小智，我们帮帮他吧。好的，老板。走。小妹妹，刚才车主不在，你把车划了，你为什么不选择直接走呢？老板，我今天要是走了的话，心里会不踏实的，而且我从小受到的教育不允许我这样做。好样的，你真是个好孩子。来，这是我的名片，你拿着，以后有什么事情啊，就可以直接联系我。谢谢老板，那我去上学了。老板，你真是个好人，我给你点个赞。小智啊，勿以善小而不为，勿以恶小而为之，但行好事，莫问前程。我们走吧。